给你买的药，渴了没有？喝不喝水？喝水。喝水，渴了。是。吃药是吧？吃药又不打针。我又不打针。吃药。你说我吃药就不打针了，你说？说呀。这两个针管哪个大呀？这个大。哪个小呀？这个小。对了。好，快吃药吧。吃药好了吧？没有，尿尿吧。好，再让我坐了走，我拿你扇子过来，来给你拿扇子，拿你说扇子，那你那阿姨给你的扇子是吧？你扎的钉疼是吧？我还得打针啊。啊，我知道扎的钉疼啊。钉疼咋粘？完了。钉疼咋办？你说？抱着也疼啊，完了抱着吃药吧，吃了药就好了。吃了药。吃个药。吃西瓜吧。吃西瓜吧？哎呦，娘没买去没有？一会儿给你买去。再买去，现在拐过去买去。你见那个路上有卖西瓜的不是吧？好，我们吃完药就去买，爸爸带你去买，好不好？只要你能认真的吃药。不疼了。我不要去了。我这个还是换啊，捏住鼻子啊。不吃药都疼了，知道吧，乖乖？还要听话。你吃了，我带着你外地咱买西瓜去带着你。买西瓜骑车的。还开着车去。开着车去上大学。你看，上大学。吃了都好了，乖乖。你忘了原本一到你自己吃的，长大的啊。最聪明了。最听话了。两个张嘴了，乖，两个张嘴了。奶奶喂什么？奶奶喂吧。来，我领你，我领你去，让我领你再说去。我不要。那你还吃不吃啊？把针管都给人家把针管都给人家的话，人家就不要了。来，快吃吧，好的。吃了人家就不要了。好了，吃了就少打针，知道不了？你看又可乐了吧？还磨点后吧。再磨点后吧，吃完药再给你磨。吃完药。哎呦，你看多聪明呀！你可多了。大宝。哎呀，真棒！哎呦，真聪明！哎呀，真棒！哎呀，真聪明！哎呀，那么大嘴！哎呀，嚼一嚼，和糖似的！哎呀，这个真勇敢，是不是？真勇敢！笑笑说勇敢。你说勇敢？你勇敢不？勇敢！哎呀，再倒一个！哎呦，往那个头上倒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真棒！哎呀，笑笑听话了，笑笑。这是甜的，你说？甜的，干嘛？哎呀！你玩啥？哎呀！你也别倒在这。哦，好，了。这个包也是笑笑的。你看笑笑多聪明。多喝水。哎呦，我要去吃饭呢。哎呀，还有一点儿。我说我勇敢了，我不勇敢了。笑笑勇敢了。我不用灌药了，我直接吃。啊，太多了，一大嘴。啊呜！哎呀，这一大嘴真多，嚼一嚼。这是红霉素颗粒。那这个是叫吃一包吧？你看啊。是。哦，它这个可能是药劲大。没了。哎呀，没有了。吃糖似的。多喝点水就好了。那些水能不能喝光？没喝光吗？试试吧。